汽车翻倒在地。是不是大风吹的，我们不得而知。假设是大风吹的，那得是多大的风？2025年8月16日下午，山东北部地区遭遇极端天气，气象雷达图显示有部分区域雷达回波呈紫色，这意味着部分地区遭遇雷暴和强风等强对流天气。按图索骥发现，德州出现狂风天气，风助雨势，也让当地本身降雨不大，但风力作用下，视觉上雨势更强，体感更明显的情况。通过网友分享的视频，我们可以看到狂风来袭时，能见度不足50米，大风在穿过城市时伴有嘶吼的声音。也有当地网友分享极端天气过后，当地出现树木倒伏、部分建筑受损的情况。最明显的就是一网友发布有汽车翻倒在地，具体风力多少级，我们以官方通报为主。我是追踪自然灾害，点个关注，带你了解更多。达到了11级，今天是8月16日。昨天晚上，咱们齐河县花店里出现了短时间11级的雷雨大风天气，部分地块出现了大面积的倒伏现象。现在这种情况着急也没用了，咱们先把这几件事做好，尽量的减少损失。咱这边的玉米啊，大部分已经收回完毕，开始陆续的进入了灌浆期。像这种玉米啊，不要再去动它，让它自然起身，起到什么程度算什么程度吧。如果你把它强行扶起来，先不说需要多大的人力物力，反而对根系造成一个2次伤害。就算人工培土，它再次抗倒伏的能力也很弱了，有可能啊一阵风过来又刮倒了，到头来白费功夫，还对玉米根系又造成一次伤害。而且玉米在授粉完成以后，根系活力会出现衰退，吸收养分的能力逐渐下降。叶片的这个光合产物优先向玉米籽根输送，所以我们要首先考虑保护上还能够完成光合作用的这些叶片。雨过天晴之后，及时的跟食品上添加和缓释氮肥，最好再配上牛奶素，补充养分的同时增加抗逆性，促进玉米茎根伤口的愈合。玉米成片倒伏后啊，已经不存在通风透光的能力了。倒伏的茎根下面是一个郁闭高湿的环境，而且很多果树直接接触地面，所以我们如果田里有积水的，一定要及时排水，尽快降低田间湿度。喷施比作迷因酯或者微米甲环唑等这个广谱的杀菌剂，尽量呢减少茎根受伤以后发生茎腐病和玉米果穗因为高湿环境发生碎腐的几率。再就是有农业保险的，赶紧报保险吧，你保险的看看有补贴，如果有补贴尽快保上。倒伏后啊，前3天是关键期，要排水、补肥、防病一起抓，尽量降低咱们的农业损失。
亲爱的上帝们呀，这天儿你们出来看房是认真的吗？我的天呀！今天下这么大雨，你出来看房，我真的是谢谢你。做不严，做不严，流得太凶了，我根本坐不住，我坐不住，